李华现在已经不只出现在英语作文里面，它是第4题里头都是的。你看我今天又穿的是睡衣，再次梦回大学，我还做梦着呢。同事叫我上操，赶紧裹着外套就往出跑。这咳嗽啥时候才能好？上周都没好好护肤，元旦了得保持一个好状态。哎呦，做一下清洁吧。看这个 C 卡清洁泥膜，它就跟积木一样，一次用这么一罐刚刚好。如果到时候跨年想要去玩的话，行，咱们也可以带上。它这个闻着就是泥膜味儿，我特别喜欢的是它这个泥膜不含酸，秋冬的时候就比较适合。它里面有大量的精华来打解，润润的，一点也不刺激。我们来做个饭，还是吃洗面皮儿，再浇一遍，像我一样没有条件的直接扔到热水里面煮10分钟，就是 so easy。我们现在就来背背课吧，毕竟等会儿就要去上课了。今年这个万维哦，每次他都说李华同学怎么样，我就想问问你都没有考虑过，如果这个历史老师他就叫李华呢？然后我上课的时候我就跟学生说，我给大家绘了一幅图，来看一下。And thank you。李华现在已经不只出现在英语作文里面，它是第4题里头都是的。来，丽华连连需要洗。太阳出来了，15分钟了，依然很热，不紧绷。然后像现在这么冷的天，它也不会掉渣，放着阳光，感觉脸都清透了很多。随便一擦，它就有脏东西。来元旦我应该去成都见我杰哥的，可惜连票都没抢到。大家跨年怎么过呀？出出主意。好，对人。先吃饭再化妆吧。趁你们不注意，煮了2鸡蛋。嘿嘿。你看它应该是这种软的，如果你的太硬的话，是时间不够。甚是想念。这么大，有点凉。好久没有鸡蛋就萝卜干了。梦创作出自己名叫伟大，星月也颜料融化。那来来回回的信件，叙说了痛苦的字眼，字画像在我耳边。翻开赞美诗的碎碎念，天灾的魔咒像利剑，插进命运的流言。因为现在那个水龙头真的它已经放了2周了，所以我每天坐在这儿就把碗洗了。我只能说这个湿巾真是好东西，救我于水火之中，要不然我连饭都不敢吃了。下午吃之前烫一下就 OK 了。来点些花爪，准备上课去，又开始熬歌，混搭风。哪里擦有关为走。单女操大肠在那吃。鲜艳的狂向风中飞逝。